杀一头油猪需要几步，脱光溜镜拉弓瞄准，回手掏，走避走避手里干。猪哥咬牙切齿，两眼瞪大，真是邻居门口撒花椒，麻了隔壁。欢迎各位美女靓仔收看本期盲盒，两男两女原始求生，深入南非腹地，高温炙烤，危机四伏，没衣服，没水，没食物，有大象、头发、狒狒、藏经鹿，还有猎豹、蜥蜴、小啾啾，死亡如风，如影随形。有请四位参赛选手闪亮出场。野猪王马特39，战斗值五颗星，杀遍天下无敌手，一射一个准。脱下衣服原始求生，穿上衣服绝胜荒野。他曾与德爷南海一战，不讲武德法术吟唱，菊花借东风，嘎嘎一笑海上拉屁股。马特被灿烂的笑容晃了神，最后以几分之差落败。目前已经完成三次原始挑战，求生评分 9.5。 第二位铁胃王 49， 别称食腐王，啥啥都能吃，吃啥都没事，肉发臭有苍蝇没事吃。两次挑战随便吃，求生评分 9.2， 其中有 9.1 是来自胃。这个长发妹子叫淑芬，44，是个律师，作为原始生活的超级粉丝，不懂求生但意志力超强，求生评分 4.2。萌新小美29，负责驾驶雪橇犬，大部分时间待在户外，耐冻不经晒，乐天开朗派。为了表示自己对节目的热爱，万圣节特意全裹糊上马赛克，求生评分是 4.0。 地狱地图王者佳肴，两位求生明星需使出浑身解数帮两位萌新完成挑战，一人可携带一件求生物品。前十天两两一组团体战，每队一个锅子和打火器。第11天步行 6.4 公里穿过狮群地盘，合为一体大杀四方，谁能撑过21天就可以把大奖抱回家。铁胃一笑世界美妙，宽衣解带99归零，粉丝见面会正式开始。小美从没见过这么大的太阳，小脸通红，咕噜咕噜直冒小心心。一个带了普拉斯基斧，能挖能砍；一个带了丛林刀。往北8公里，淑芬嗷呜的大叫，举步维艰，桌底板上全是刺儿。走走停停，成功汇合，开心抱抱举高高。Oh my god, I'm like everything XL. Okay, I'm Molly. Nice to meet you. 弓箭、砍刀应有尽有。前十天，两人将住在盆地大草原高处，简称顶楼。这里大型动物很少，但有50到100只凶猛狒狒，其牙齿比狮子还长5厘米。大面积裸露的岩石是毒蛇菌的老巢，危机四伏，说咬就咬，刺头遍地，沙地滚烫。野猪王深呼吸，一鼓作气横穿马路，脚底一次扎个够，踩云似的就不怕疼了。淑芬脚下生风，拼命追赶，泥坑泡脚，打盆洗脚水，人家高抬腿，疼得呜哇乱叫。铁胃王河边蹲坑欣赏动物世界，看猎狗、斑马、小象象，祖孙四代成群结队打水战。为了对妹纸负责，全方位保护，大佬掐指一算，确定风水宝地，新家大又亮，柱子粗又壮，金吉成团，一秒起火。没成想，开心不过3秒，半夜3更，象象驾到，愤怒狂吼，好家伙，违规建筑，非法占道，还占用了人大象用来搓背的柱子，该当何罪？两人吓得一哆嗦，赶紧麻溜搬家。金吉以为天然窝棚，结果夜幕降临，家里又霜若灼，来了个吃瓜象。情绪不稳，青春期发情，睾丸素多40到60倍，小脚一抖能把狮群干废。两人一象一宿没睡，四目相对只有尴尬，一动不动怕变肉饼。看什么看，小垃圾，把妹纸交出来。铁胃3000回回被拆，疯狂暗示挫骨扬灰。野猪王金吉堵门，起提山顶洞人，箭袋割猪皮，绑绳造皮鞋，手工一点满，就是运气不大行。出门打猎回回扑空，烟熏跳兔老巢惨遭滑铁卢，飞灵小鸟一个没打着，转头一个不留神差点被偷家。狒狒呜里哇啦围攻光明顶，吓得淑芬小脸煞白，赶紧生火驱逐。妹纸胆战心惊，饿到肚子疼，大佬无功而返，倍感挫败。睡眠不足，饥渴难耐，一抬头，我勒个亲娘哎！ Oh my gosh, there's a snake. That's a snake. There's a snake up there on that thing, right there. It just went behind you, over there. Okay, you gotta get a whacker stick. I got one. Oh, spinning cobra. Spinning cobra. 亲，您的外卖到了，请注意查收。喷液眼镜绳，喝呸，口水狂喷，淑芬原地起跳，撒丫开溜，一刀毙命 ，BBQ， 烹饪手法一级棒。野猪王会吃会打，没运气，6天一条1.4米眼镜蛇，
俩人就像饭桌上的抹布，尝尽了酸甜苦辣，只能眼巴巴看着隔壁吃香喝辣。There's a kill, right up there. Oh yeah, that's a little beyond. I found you dinner, Gary. That's beyond Gary even. 牛铃身上都是宝，泡水塑形牛皮鞋，尾巴编织造鱼网，下水一兜全是鱼。出门打水遇辣条，挥棍照头一顿闷，横批 very 古德。两条大鲶鱼，一根小辣条，铁胃剥皮炭烤，干杯庆祝！挑战第十一天，两队成功会合。Claire, nice to meet you. Nice. He's a hugger, FYI. 背靠悬崖搭建营地，资源丰富，两眼放光。野猪王一个猛扎，杀进食堂。猎杀时刻到，拉弓瞄准发射，动作标准，姿势要帅。Good shot, good shot. Oh, it's got to be a big old boar hog.哎呀，真是一箭就倒，不惊射。猪哥原地去世，走得很安详。野猪王开启遇猪必中属性，三年不开张，开张吃三年，喜提称号猪寡妇制造者。铁胃王河边散步，开启拾荒模式，不一会儿满满当当一锅鲶鱼，有胳膊有腿，没一个完整的。 Full pot of catfish. Wow. Ooh, those are big head. I found it on the riverbank, half eaten with flies on it.I'm not going to partake. Hey, everybody! What? What? You guys order bacon? 这边吧唧吧唧，臭鱼头垫肚，癞蛤蟆吃牡丹心里美呀。人家大摇大摆扛了一头猪，铁胃王受到一万点暴击，赶紧偷摸收起臭鱼头。宰猪剥皮，穿棍炭烤，浇杯蛋蛋，多余的丝条挂树做肉干。大家信心倍增，胜利就在前方。小美耐冻不抗热，晕晕乎乎上吐下泻，抹上泥巴防晒，结果毫无卵用，晒得外焦里嫩，变身叫花美。挑战第十四天，忍无可忍，退出比赛。铁胃王孤单难过，眼泪在打转，重振旗鼓继续挑战。爬树偷家捡漏，爆口夺食，一把薅走花豹小零嘴。哎，生活不易，猫猫叹气。三口之家有些拥挤。We have here is a boneless chop, lightly seasoned with smoke from the fire. That is so good. Oh no, no. Fail. No, no. Epic fail. 5 second rule. 得，帅不过三秒。二十一天撤离日，双王带青铜，左右大护法。蜥蜴、喵喵、大鳄鱼吃饱喝足，自动回避。游猪祭天挑战成功，淑芬体重下降11.6斤，原始求生评分升至5.5。王炸组合眉毛胡子一把抓，野猪王瘦了10斤，铁胃王21.6斤，分数均升至9.8分，即将满级。缓解撒花，来关注我，带你看更多精彩纪录片。